韦惠王默默走出寝室，吩咐内侍抬来大铜箱，将5000金赐给公叔夫人，又说了一番关切的话，便坐着轻便摇车走了。公叔痤艰难地摇摇手，未央，请他来，快。侍女闻言飞快去了。未央来到寝室，明显感到公叔丞相的失望伤心，但他没有说话，只是默默站立着。公叔痤长长地叹息一声，哎，央啊，你快逃走吧，晚了就来不及了。为何逃走？逃到何处？公叔痤脸泛红潮，喘息道，央啊，为了国家大义，老夫尽最后之力举荐你担当大任，然则魏王不用你啊，老夫就劝魏王杀掉你，杀你用你都是为国家尽责，劝你逃走，老夫是了却朋友情分。你快走，快走，这是通行令箭。未央坦然苦笑，丞相啊，若为此因，不用逃。啊，你甘心死在魏国？公叔丞相，魏王既不听你用我之言，又何能听你杀我之言呢？他是大魏王，不会将我放在心上，丞相莫要忧心。公叔痤昏花的老眼盯住了魏央，显然他大感出乎意料，却又顿时觉得明白了其中道理。同事是礼，一个饱经沧桑的老人，如何竟没有面前这个年轻世子见地透彻？大智天赋，岂有他哉？老公叔不禁长长地出了一口粗气。央啊，你之见识总是高人一筹，看不到，看不到你建功立业了。你会到哪国呢？你会让魏国灭亡是吗？老公叔伸出枯瘦的双手，紧紧地拉住了魏央，眼中一丝光焰渐渐熄灭了，沟壑纵横的老脸渐渐舒展开来。三世重臣的老丞相走了，心灰意冷地走了。魏央默默站在榻前，冰冷的悲哀涌上心头，大滴的眼泪滚到脸颊。他向公叔痤遗体深深一躬，公叔大人，感谢你知我至深，可惜呀，你没有回天之力，只能眼睁睁看着魏国滑进深谷。大人啊，你无愧于魏国，你安息吧。这天夜里，公叔府挂起了白色灯笼，府中上下人等大放悲声。消息传出，安邑城有人欢喜有人忧，
各个酒肆的论战堂挤得水泄不通，通宵达旦的辩驳诘问魏国走向，依旧是众说纷纭，莫衷一是。魏惠王当夜赶赴公叔府，身穿麻布孝衣，在灵位前放声大哭。魏惠王的祭奠惊动了安邑的权臣和官场，高车骏马一时间挤满丞相府门前的拴马场，高官重臣们一片麻衣，一片痛哭。十天之后，公叔痤被隆重地安葬在安邑城南的灵山乌珍峰下，孤峰为陵，南眺延泽，建造的与魏文侯陵园所差无几。魏惠王与公叔夫人商议，鉴于老丞相膝下无子，决定选派府中一个得力干员守灵三年。正在仔细挑选时，侍女来报说有人自请守灵。夫人一问，竟是中庶子魏鞅。魏惠然释然，哈哈，老丞相说到过此人，好啊，不枉老丞相赏识他一场。庞涓有些郁闷，祭奠公叔痤那几日他没有去，安邑传出不利风声，他力决不妥，后来便单独去了一次。祭奠后还专门面见魏王，禀报了哀伤之情。魏惠王很是开心，向他说了许多事。庞涓没有记住别的事，就一件事刻在了心上。老公叔临死前大力举荐一个中庶子，后来又劝魏王杀了这个中庶子。魏王豁达的哈哈大笑，哈哈哈哈，上将军呐，你说老丞相是否发昏了？哈哈，他派特使请本王从冯泽火急赶回啊，竟然就为这个中庶子。人之将死，其言昏也。对平民名士在魏国的动向，庞涓历来很敏锐。庞涓决意要亲自掂掂这个中庶子的分量。次日清晨，一个普通吏员模样的中年人骑着一匹黑马来到安邑郊外的公叔痤陵园。刚进时缺，看护陵园的部族们正在屋前摔跤作乐。黑马吏员来到，小头目惊讶地直揉眼睛，怎么看也觉得这个人像上将军庞涓，可又拿不准，也不敢问，凄凄哀哀道：“大人，有何贵干呢？”“我乃丞相府主书，找中庶子魏鞅。”就在灵前石屋里，小人领到。”“不用了，我自去。”走马踏踏而入。守灵石屋在灵前三丈开外，屋前是疏疏落落的高大石俑，一片松柏树林。中庶子魏鞅从相府带来了整整一车有用之书，整日在此埋头琢磨各种品味。今日他正在重读李悝的《法经》，读到酣处不禁吟诵起来。门外马蹄声很重，他警觉地将法经卷起插入木箱，粗剪木案摆上一卷阴阳家竹简课本，未及坐定，已闻轻轻拍门之声。魏鞅淡淡地回答：“客人请进。”吱呀一声，厚厚木门被推开，一个红衣长须者拱手问道：“敢问足下可是中庶子魏鞅？”魏鞅眼睛一亮，一下子看出了来者是上将军庞涓。魏鞅在丞相府的五年，庞涓很少露面，
然庞涓每年总有几次必须去丞相府调拨军粮协调军务，他只远远瞄过庞涓一次，然未央眼力极好，记忆力更是过目不忘，如何能将此等人物疏忽了？瞬息之间，他决意以静制动，随即笑答：在下正是未央。啊，老夫乃上将军府长书，素闻中庶子才名，路过特来拜望。未央起身肃立，谦恭一躬：啊，长书大人，请入座赐教。高才名士，素不拘礼，中庶子如何推多俗礼呀？区区小吏何敢当高才名士，大人请入座。庞涓坦然坐在粗糙的案前，瞥一眼展开的竹简。哦，中庶子阴阳家？回大人，在下正在参详公书丞相陵园。未央，你是何国人士？祖上官居何职啊？大人，未央祖居魏国濮阳，城外山里人，祖上经商，从未任官。何处修学？师从何人呢？大人，在下濮阳修学，恩师是子思高祖子虔。哈。子思者孔子后裔也。啊，你是子思徒孙，看来是儒家一派了。儒家素称博学。啊，你读过哪些书啊？未央掰着手指认真道：论语、大学、周礼、周易、尚书、农经、乐经、诗三百，还有六艺，礼乐射御书数。大人，儒家之学未央尚算通达。未央啊，很有学问啦。我再问你，法家、兵家、墨家、道家读过吗？还有鬼谷子听说过吗？未央木然摇头，又深深一躬：小吏才疏学浅，尚请大人栽培。未央，你读了如此多书，可给老丞相谋划过几件大事啊？回大人，未央曾向公书丞相上书多次，皆言及魏国根本。哦，庞涓双目炯炯发亮，是何根本呢？大人，都是魏国文明昌盛之大计，在下以为魏国当大办学宫，广招天下贤士，大兴私学，与我儒家祖师在鲁国一般。未央自请领义学馆，公书丞相文治武功皆为第一，唯独尚无大兴文风之功业。为此，公书丞相很是嘉许在下，屡次向魏王提及，惜乎魏王尚未采纳。未央不胜遗憾地叹息，庞涓大笑一阵：也许魏王会采纳，不要急也。魏国不用大计，我要走了。庞涓觉得很开心，一个仅有几分精明、几分死学的儒家世子，竟让老公叔如此推重，未免太过可笑。看来老公叔的确老眼昏花走眼了。想想，庞涓又转为真诚地微微一笑：未央啊，
老夫看你尚算读书有志，谦恭谨慎。老夫回安邑，向上将军举荐，请你做个书房善写，如何呀？啊，老丞相过世了，你总得有个出路也。魏国如此富庶，何须奔走他乡呢？魏央又是深深一躬，啊，多谢大人提携栽培。庞涓起身离座，看着魏央，不禁又一阵哈哈大笑。魏央惶恐道：“大人笑从何来？小吏有何不妥之处吗？”我笑世人有眼无珠也。大笑之间，庞涓出门上马扬长而去。松柏林中，魏央望着庞涓远去的背影若有所思，突然间也放声大笑。安邑有一条街很是特别，处在王宫的最后面。目下，一辆六尺车盖的华贵摇车正挤在车流中向王街深处而来。夜幕已经降临，王街虽然没有商家店铺，街边风灯却是20步一盏，照得川流车马一片灿烂。随着华车一辆辆流进两边府邸，王街渐渐到了尽头，车流也渐渐疏落，最后只有这辆六尺车盖的摇车了。六尺车盖的华丽摇车在大门前刚一停稳，便有一个白发红衣的老者碎步走来迎接，这是府中总管，魏国人称为家老。老人笑意盈盈，拱手道：“哎呀，敢问先生可是薛国贵客呀？”华车主人已经下车，一位面色黧黑、气度高贵的年轻人，身后跟着一个仆人，却是面白如玉、俊秀英武。客人向总管老人拱手道：“啊，家老安好。在下正是薛国一员。”啊，公子已在府中等候多时，先生请。一员从容笑道：“家老啊，我一世老族有个讲究，首次遇贵人家老必得送一件薄礼，叫一路通吉，不成敬意，请家老笑纳。”说话间，身后俊仆已将一个精致的小木匣捧到家老面前。家老一看木匣四边包金，便知里面决然是名贵珠宝，惊喜的深深一躬：“哎呀，先生大富大贵，小老儿三生有幸啊。先生请，请请请。”他怀抱木匣忙不迭地说着。一元笑道：“在下有件小事儿相烦，不知家老方便否啊？”“啊，先生有事但讲，小老儿在公子府尚算通达。”“啊，在下有一爱妾，心慕公子夫人已久，托在下为夫人带来一件礼物，在下行程匆匆，未必有幸一睹夫人风采。相烦家老带在下转送夫人，在下他日专程携小妾拜见夫人，不知可否啊？”一席话温文尔雅，给人好事却像求人一般，叫人好生的受用。家老脸泛红光，抱匣拱手道：“哎呀，能代先生为夫人效劳，小老儿荣幸啊。”一元从俊仆手中接过一个在风灯下发着悠悠绿光的玉匣，双手捧起：“啊，家老啊，这是西域雪山之国的一件貂裘，消融大雪于3尺之外，
辖内呢，尚有小妾一简，请转送夫人。先生真乃大雅之士，小老儿即刻去见夫人。他又回身高声道：点门何在呀？一个守门将官跑步而来，家老肃然吩咐道：令先生去见公子，对公子说夫人唤我有事，即刻就来。点门将官一声答应，谦恭地领着主仆二人向正厅而来。公子昂正在厅中欣赏一口名剑，战国兵争连绵，拥有一口名剑非但身价地位倍增，实用价值更是异乎寻常。目下他所以耐心等候，是因为叔父公子良向他竭力推荐了一个薛国巨商，说这位商人如何有古人之风，如何有名士情怀，如何拥有天下罕见的珍宝，且性格又如何豪侠。说这位商人常住安逸名贵酒肆洞香春最有名的雅士，已经成为名士官员们争相结识的人物，等等一大串。公子昂生性好奇，听叔父这么一番绘声绘色的介绍，不禁想见见这个神秘的大商人。叔父已经为他相约说今晚一定来访，可是如何掌灯已有三刻，客人还未到来。当然最大的可能是王街塞车，否则见公子昂的客人是不敢在酉时守客之后到来的。点门将官走了进来，禀报公子，薛国先生一员到了。嗯？公子昂隐隐不悦，家老何在呀？禀公子，夫人唤家老有事，家老特命末将先行领引先生，他片刻即来。公子昂本想到厅门迎接，想想未动，只一挥手道：啊，请先生进来。点门出得正厅，恭恭敬敬地将客人领入，悄悄退了出去。在下薛国一员，久闻公子贤明高义，特来拜望。